强台画家沙，那知道呢，它已经解除了陆警，不过海警呢在晚上的时候才有会解除哦。那不过，但是它的这个雨势是非常的惊人。我们来关注呢，在台东东部，昨天晚上开始就下起暴雨了，马太安溪、堰塞湖水位因此呢上升的非常的快速，预估在今天有溢流危险。而在下游，这个马太安溪的桥这边来实施单线的管制。那么马太安溪呢是携带着大量的沙石，水位跟昨天相比是有明显的上升，但目前还在正常范围，还没有达到2级警戒线。不过上游堰塞湖有可能出现溢流，研判大规模溃堤的几率不高，比较可能是缓慢的溢流。那预流到这个下游的时间可能大概是有40到50分钟，预计还是有可能会造成一些影响的。那目前持续的监控当中。好，这一次画家沙虽然说没有登陆，但是呢，它带来的环流雨势造成台东一些灾情。除了海边风浪非常大之外呢，富冈渔港海水是很浑浊的。而在台东最南边达人乡，传出在半夜1点多的时候有龙卷风过境，好多地方这个很多的民宅受损，居民真的是吓得不敢睡了。屋里一直震动啊，有起风了。挡住都挡不住，要被吸走这样。对，好像要被吸走，结果我们就出来嘛，就看到这样子，我们愣住了，跑到隔壁，屋顶都新开啊，有好几家，真的是很恐怖啊，从凌晨都没有睡了，不敢睡啊，还是不敢睡啊。好，龙卷风在半夜过境台东达人乡，那靠海的安硕部落，这个有造成了一整排10户房屋受损。民众说呢，风大到把屋顶都掀开了，家里也一直在漏水，街道上也是一片狼藉。那另外呢，下过了1天大雨之后，富冈渔港海水变得浑浊，而且呢浪还是蛮大的，不断的往消波块还有岸上来打。虽然说台风已经远离，但是外围环流还是不可小觑的。我们看这次画家沙呢，带来了非常强劲的风势跟雨势，所以台东出现了一些零星的灾情。在东河乡金樽渔港是受到了大浪波及，港内有一艘小型渔船就被大浪打翻了。目前渔民呢想要找吊车把船给吊起来。另外呢，停靠在港区的一艘铁壳货轮，也因为呢在港区跟码头发生碰撞，造成船的右侧铁皮被破坏翻起。不过还好，这些意外没有人员受伤。好，这个画家沙台风呢，在稍早的8点半已经解除了台湾本岛的陆上台风警报，而在南台湾垦丁南湾游憩区也因此呢风雨有稍微停歇，但路边的一些残枝泥沙还是被吹到了路中央，还有包括呢有垃圾袋等等。昨晚的间歇性的风雨也造成了在偏山地区的狮子乡南势村停电了，路树倒塌，那包括呢铁皮屋顶也被掀翻了。看到这边呢，其实在整个天气呢是已经逐渐开花放晴的情况之下呢，也代表画家沙台风逐渐在远离。不过呢，其实在这里呢，我们可以看到路边呢，不管是被海浪所冲上来的这个泥沙或者是残枝树叶，以及说往在外面看一点点在路边呢，甚至还有垃圾袋是被吹到这个路中央的情况之下呢，就可以想见，其实昨天晚上在整个画家沙台风侵袭恒春半岛的时候呢，整个的风雨是有多大不过也还好，因为整个的风雨是间歇性的状态，所以让南湾这边并没有太大的灾情产生。不过在另外一边狮子乡南势村呢，就有一些状况了，包含了有集会所的铁皮是不是有被吹翻的状况。那我们先来听一下南势村村长他的说明。全部那个路灯停电，是在那个变压器那个地方有故障。台电前往去修复了吗？早上他们有跟我联络说他们会派员去修复。台风天怕没有路灯也是危险都有那个什么电线那个第4台线都有垂下来。从昨天的差不多8点多吧。晚上8点多到现在嘛，对不对？对，到现在还没有。对，今天先弄好了，不然的话
就是台风天又没有路灯，真的非常危险。好，我们可以听到南势村村长的说明呢，因为南势村是比较偏山区的关系，所以昨天晚上的整个风雨呢是影响比较明显的状态哦。不管是集会所它的铁皮屋顶被吹翻，或者是连外道路呢有整个路树倒塌，或者是说有一些这个土石崩落状况哦，让整个这个南势村目前是属于全村没有路灯、停电的状态哦。而台电呢也派员积极正在抢修当中。那目前呢，其实在整个画家山台风呢，已经逐渐的脱离了恒春半岛啊，所以呢，稍早8点半的时候呢，中央气象署也已经解除了陆上台风警报，而海上台风警报的部分呢，预计也会在中午左右呢，就会来解除海上台风警报。所以在这个时候呢，白天之前呢，中午之前呢，还是要提醒这个南台湾观众朋友们呢，还是要稍微的留意哦，这个做好相关的防台准备。好，这次受到台风影响，那包括呢陆海空都是有受影响的哦。金门航班也有停航的状况，我们来听一下港务处的说法。为了因应这一次华加沙台风，我们廖楼港对台金航线跟台湾高雄或是台北等航线的船舶，总计13艘，都依照港务处的相关规定进港去做好避台的防范措施。除了金门跟厦门之间的小三停航之外呢，在金门机场也可以看到，包括华信跟立荣等等航班呢，前往高雄、台南、嘉义、台中跟台北松山的航班也都显示取消的。80公里的海面上，依旧往广东的海面在移动。目前我们所发布海上警报的区域是正在影响的巴士海峡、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，是这些区域。其实从昨天到现在为止，我们可以看到整个东半部地区雨一直下。从雷达回波上看到，不论是台风的环流或是外围环流带来的云系，不断的影响我们。中间有旺盛的对流云系，这些旺盛对流云系，不论是在海面或陆地上，都会造成有瞬间的强降雨、闪电、雷击、强阵风或是其他的剧烈天气。而这样的回波，从早上到目前为止，宜兰、花莲、台东、屏东不时的会出现时雨量40毫米以上的降雨，甚至在花莲、台东山区以及屏东的山区，也有不少地方3小时的雨量超过100毫米。今天白天这个雨都还持续而且显著的下，所以从低量降雨预报上可以看到，在今天白天低量降雨预报。那当然，至于整个西半部其他地方，今天雨量也多，有一些短暂降雨的情形。今天白天、今天晚上到明天早上这段时间，降雨其实在这2天的降雨热区，雨还是持续下，只是说我们可以看到大降雨的范围稍微小一些，但是雨还是持续下。而到了明天白天以后，受到台风的外围环流影响，原本明显降雨的地方还是持续下，只是雨势可能稍微缓和一些，而且它各地雨量也是多，有些局部短暂降雨的几率。就以目前的降雨，我们看实际的降雨量。我们刚刚说有时不时就会有时雨量40毫米量以上的降雨啊。从星期天发布警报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可以看到目前为止，屏东的山区降雨量已经超过500毫米，再来就是花莲将近500毫米，然后宜兰以及台东400到500毫米，甚至新北市已经300毫米以上，这些地方的雨持续下。那目前我们所发布的豪雨特报提醒大家，今天在花莲山区、台东山区和屏东山区可能会有大豪雨或超大豪雨，这3个地方也是我们列为降雨警戒的区域，这些地方可能会有超大豪雨出现，请这边的朋友们要特别的小心。另外，在花东的平地、宜兰山区、高雄山区可能会有豪雨或大豪雨，再来则是宜兰的平地。然后在新北的山区、桃园山区、台中山区、南投山区、恒春半岛、绿岛、兰屿可能会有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。之后在大台北地区、新竹的山区、嘉义山区以及在南部地区可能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。至于今天晚上到明天白天受到外围环流影响，提醒花东地区和恒春半岛可能是还会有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。
风的观测，其实大家已经感受到，这台风因为它的整个暴风的范围还蛮广的，所以台湾各沿海都有明显的强阵风。屏东的九鹏有14级的强阵风，兰屿13级，其他各沿海其实包括苗栗以北一直到整个东半部，还有屏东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普遍都出现9到10级的强阵风。这样强阵风状况在今天白天大致都还是会持续，所以我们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乡镇预警。我们预估今天白天这样持续的风，可能下午以后有些地方会稍微的减缓。而目前发布的乡镇灯号是黄色灯号区域，也就是平均风6级、阵风8级的区域是桃园以北的区域，整个东半部区域、高雄、屏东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，还有台中南投的山区，所以前往这些地方活动也要特别的小心。海面上风浪依旧强劲啊，在台风中心附近东沙岛的浮标已经观测到12米的浪高，而刚刚小琉球的浮标也有7米的浪高。目前我们预估，在今天在台湾海峡南部、巴士海峡还是可能有6到7米的浪高，其他在北部海面、东半部海面有3到5米的浪高，而其他没有提到这些海面风浪也会比较大。那当然，随着台风渐渐离开，这浪的状况稍微的缓和，但提醒大家，仍旧有长浪的情形。就以今天来说，目前我们在东南部海面、南端的海面、北部海面还是有5米左右的长浪现象。今天基隆北海岸、东半部沿海，包括绿岛、兰屿、恒春半岛以及中南部沿海，还有澎湖、金门、马祖的沿海，依旧可能有长浪。这种长浪情形在明天依旧。那星期4台风再远离的时候，我们预估南部沿海还有恒春半岛还是有长浪情形。甚至到星期5、星期6，长浪的区域还会变化，台湾附近海面依旧有长浪。最后提醒大家，台风虽然渐渐的在离开，但是海面上风浪依旧强劲。在未来几天，沿海还是会有长浪，甚至在这2天还会有强阵风。大家从事海面或海边的活动要小心。降雨热区这几天一直提醒大家，而未来雨还会持续下，所以前往这些地方活动也要特别注意。那么今天在中南部沿海，在满潮时间，可能在低洼沿海地区也要小心积淹水或海水倒灌的危险。台风仍然在影响，中央气象署提醒大家仍然要小心留意。以上是这节最新的台风动态说明。偷偷告诉大家，我最近发现了新法宝 Royal Face 逆时奇迹系列，它有活肤露、全效精华，还有精华霜。尤其我皮肤比较偏干，所以我非常的注重保湿。保湿做得好，肌肤自然烹润。提亮肤色更年轻，抚平皱纹超有感，而且气色变好。用心保养，每天都更美一点。美吧。